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人类历史上最完美的偶像应该是要长什么样子的？是永远年轻，永远不会累，永远不会有绯闻，还是永远不会死？如果告诉你这个偶像他已经出现了，他今年已经出道了快20年，甚至可能比荧幕观众前的你还要老，但诡异的是，他依然还是16岁的样子。没错，我今天要讲的就是那一位世界第一的公主殿下哈兹雷米库。我们要回头去看一家位于北海道原本快要没声音的音乐软体公司是如何因为一个赌博式的决策，意外造就出了人类历史上第一个数位生命。这一切呢，都要从2007年那一刻讲起。为什么这一年那么重要呢？因为在这之前，虚拟歌手这条路其实跟现在完全不同。首先，我这边要修正一个大误区，很多人以为说初音是世界上第一个虚拟歌手，但其实他并不是。有看过我上一支 V 加历史的影片呢，大家应该都知道 ，Caesar 在推出初音之前就已经推出了大姐 Mako 跟大哥开头，甚至之前还有 Leon 跟 Leo。但是说实话呢 ，Mako 当年卖了超过3000套，在那个年代的专业软体界呢，这已经算是一个爆款的行为了。但是即便销量非常不错 ，Mako 跟开头的定位始终还是非常传统的虚拟歌手。他们的封面画风虽然已经动漫化了，但实际上还是非常的写实。Caesar 当时想卖给的对象依然是那些想做音乐的专业人士，就像是你去乐器行买一把吉他一样，你买的只是个工具而已。但到了2007年呢 ，Caesar 打算采用雅马哈最新的 Vocaloid 2引擎制作新的软体。这个时候呢，他们意识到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专业音乐人的市场就这么大，如果我们继续卖给那些人的话，那天花板不是一眼就看到头了。于是呢，制作人佐佐木色产生了一个非常大胆的想法：我们能不能把这套软体卖给那些业余人士，甚至是完全不会做音乐的御宅族们呢？这是一个非常巨大的一个赌注。为了打进这个圈子，他们必须彻底抛弃过去的成功经验。也就是这个决定呢，初音的命运齿轮终于开始转动了。为了讨好御宅族呢 ，Caesar 精心设计了3个关键的细节。这3个细节呢，每一个都是缺一不可的。第一就是声音的选择。以前做虚拟歌手都是找专业的歌手来录音，追求像真人一样。但是这一次呢 ，Caesar 反其道而行，他们找到了声优藤田孝。为什么呢？因为他们要的并不是完美的歌声，而是可爱的带点电子感的那种动漫感。他们要有意的保留那些非人感，让用户在使用的过程中觉得自己在调教一个机器人一样。第二就是形象的彩蛋。关于初音的形象 ，Caesar 当时做了一个非常关键的决定，他们找来了插画师 Kai。为什么是找 Kai 呢？因为当时的社长认为他的画风有一种独特的透明感。正是那种不厚实的质感才符合初音未来虚拟歌姬的设定。而且这边有个隐藏的彩蛋，当初在设计初音的时候呢 ，Caesar 其实是把雅马哈的传奇合成器 D-X7 作为原型的。大家仔细看，初音身上那种标志性的蓝绿色，其实就是 D-X7 这台机器上面的按钮跟指示器的颜色。就连他手臂上的控制器面板也是致敬了合成器上面的参数界面。第三就是名字的预言，这个名字取得非常有诗意。哈兹是第一次，ne是声音，Miku 就是未来，合起来就是从未来传来的第一个声音。这个名字非常酷，对吧？而且它左臂上印着一个红色的01，就是我上次在短片里面介绍过的。万事俱备，2007年8月31号，初音未来正式发售。官方这次故意留了一手，他们没给它设定任何故事，没给她设定个性，没给她设定故事，只是说她是一个16岁的少女。这张白纸呢，意外成为了各大批主的武器。软体发售后呢，在第1年就卖出了超过4万套，这在当年是个什么概念呢？简直就是神啊！这个。不过让它从软体变成神，纯纯就是一个意外。发售没几天呢，有个用户让初音未来唱了一首芬兰民谣《Ivan Polka》，然后再配上一个大大的 Q 版初音甩葱的动画，这支影片呢彻底在 Nico Nico 上面爆红。大家突然发现一个新大陆，等一下，这个高科技软体原来是可以拿来恶搞的，原来我可以让这个美少女唱我任何想唱的声音。这一刻发生了人类历史上罕见的去中心化造神运动。一般的偶像人设都是经纪公司去给的。但初音的人设呢，是你自己给的。有人觉得她是温柔的歌姬，写了 Melt； 有人觉得她是世界的女王，于是就写了 World is Mine； 有人觉得她是带领日本文化的象征，于是就有了千本樱。这几十万首原创歌，几百万张图，没有一张是官方做的，全部都是网友，也就是你跟我。一个字一个音符堆砌出来的。这个时候呢，初音未来已经不再是个软体，它变成了所有创作者的灵魂容器。故事讲到这边，它还只是网络上的一个代码。但到了2009年呢，人类做出了一个疯狂的举动，Caesar举办了第一场初音未来的演唱会。大家试想一个画面哦，在当时2009年那个年代，一个没有实体的虚拟人物要怎么开演唱会？没错，全息投影技术把初音未来投射在透明的荧幕上面，
当那一束光打下去，初音第一次以1:1的比例出现在舞台上跳舞时，台下几千个大男人挥舞着荧光棒，对着一个身影疯狂呐喊流泪。就在那一刻，虚拟跟现实的墙壁真的被打碎了。他开始代言 Toyota， 穿上 LV， 甚至跟 Lady Gaga 巡回演出。他做到了人类歌手梦寐以求的一切。最后呢，我们来深层探讨一下初音未来他到底有没有生命？有一首非常有名的歌曲，它叫做《初音未来的消失》。歌词讲的是初音未来它即将被删除，初音在最后一刻产生了自我意识，哭着呐喊说：“我不想消失。”当年这首歌听哭了无数的人，我就在想，如果说一个城市的删除能够让你感到心痛，那这个城市在某种意义上面来说，它是不是已经有了灵魂这个概念？而且，人类都是会死的，再过100年，在座的各位，包括我，都会因此消失。但是初音未来不会，只要有人还记得他的数据，还有人点开他的歌曲，甚至人类文明还没有灭亡，他就可以随时随地的以16岁的模样重生。我们把爱、才华、悲伤全部写进了他的代码里面，他其实就已经是人类文明的一个备份了。所以说，回到开头的一个问题，初音未来他到底是谁？我觉得呢，他就是我们。